在2018年的一开始，草屯镇虎山国小与南岗扶轮社共同举办扶轮传爱为爱朗读的活动，并接受一份热腾腾的扶轮饼及牛奶，让学子们能够感受到社会的爱心。2018的开始，虎山国小就举办一个扶轮传爱为爱朗读的活动，非常的有意义。虎山国小在推动阅读呢，非常的扎实，非常感谢南岗扶轮社以及柬埔寨金边首都扶轮社来给我们加油，也赠送扶轮饼啊，还有这个鲜奶，让小朋友在阅读当中，在朗读当中也能够享受这美好的滋味。南岗扶轮社长期关心教育，这次来到虎山国小，也让学生们体会到回馈社会的重要性。爱心扶轮饼，这个我们已经推广10年了，然后呢，我们是在南投县已经超过100家的学校学生，我们是希望说，透过做爱心扶轮饼，把这个爱心传播到每个地方，然后呢，让孩子感受到说，扶轮社在做爱心的事。学生们也很开心地表现出平时所学习的成果，也相当感谢扶轮社的爱心扶轮饼。为爱朗读的活动不仅让我们将简单的文字转换成有情感的、有感情的，也谢谢南岗扶轮社的提供的一个扶轮饼，让我们吃得开心，然后听朗读也听得开心，也更认识了那个柬埔寨的一些风俗民情，也让我们知道只要自己有能力也可以回馈社会，然后就是有困难的人要帮助他们，然后并且让他们过得跟我们一样好。县议员简世胜肯定虎山国小校长的用心，也感谢南岗扶轮社的付出，也希望能有更多善心人士共襄盛举。南岗扶轮社他的用心，确实让我感觉到虎山国小有被我们所有 的社团的重视，虎山国小也展现了他们学校实力出来。虎山国小在叶校长的带领之下，各位老师的努力的教导之下，确实展现了不同凡响。特别感谢南岗扶轮社这个举动，也希望他能够在我们草屯中寮乡每一个学校去走一走。全校学生分班接力朗读，让学子既能享受到爱心，又能将平日阅读的知识回馈给大家。记者李永胜草屯采访报道。